大家都不容易，我差不多是吧？你们那个你顾客容易吗？我们送到顾客家，顾客打开有水渍的话，顾客的利益在哪里？郭先生告诉帮忙员，自己是一名大车货车司机，前几日接了个大单，从南京拉到郑州一车冰箱，自己赶紧千里迢迢拉了过去，本以为会赚个盆满钵满，谁成想100多台冰箱，货主只验收70多台，还剩下小半的冰箱不要，这让郭先生慌了神，不知道怎么办才好，这就找到帮忙员，希望帮忙员能劝说货主收下剩下的冰箱。从南京拉了一车冰箱到这个郑州宜川国际物流园呢，一共拉了144台，据说了是66。大车司机挣几个钱？就挣个运费，挣个辛苦钱。最好能让他看能不能收掉。都是同一车拉来的冰箱，难道是因为其他的冰箱有损坏吗？郭先生说自己来的路上下起了暴雨，为防止冰箱被淋坏，自己就盖上了雨布，但运来的时候冰箱外包装有些变形，就因为外包装有些变形，货主觉得影响美观，所以这剩下的60多台货主就不要。冰箱嘛，他说冰箱纸箱箱子不好看了，箱子变形了。部分都是下面翘起来了。哦，他说影响外观。可能是因为自己把雨布拉得比较紧，才导致外包装有些变形受潮。虽然箱子有些进水受潮，但冰箱质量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自己也没故意碰坏冰箱。外包装有一点问题，货主都拒收不要，这让郭先生很是为难。只是外包装有点损坏，冰箱还是好好的可以正常使用，货就不能收下吗？就因为外包装受损这点小问题，又不是冰箱损坏，货主就拒收几十台冰箱，自己哪能承担得了这车冰箱的损失？希望帮忙员帮自己劝说货主，自己实在赔不起几十台冰箱。走在路上下大暴雨，到这里他那个棚幕贴的可能有点紧，就是潮了一下。这有一点褶子的，这样的都不会要了。稍微有一点打皱吧，就那样。他冰箱没有问题，我也没有给他磕着，也没有给他碰着，最好能让他看能不能收掉。真如郭先生所说，只是因为外包装受损这点小问题，货主才拒收吗？为了解决问题，帮忙员也是赶往收货的物流公司，看看货主究竟是为什么才拒收。一看郭先生还因为剩下包装变形的冰箱说事，物流公司负责人也是气得不行，就是郭先生这一方的问题，自己并不是刻意为难。不可能，我就早就拉走了，我不可能在这丢人现眼。是我在这丢人现眼。你们这物流公司敢报报你们物流公司的名字吗？听了这话，郭先生觉得物流公司的收货条件过于苛刻，自己时运不好，来的时候下了暴雨，淋湿了一点纸箱，外包装稍微有点问题罢了，又不是运来一车质量有问题的坏冰箱，自己也不容易，收下怎么了？大家都不容易，我差不多是吧？你们那个负责人一听这话不高兴了，你自己的利益是利益，顾客就利益就不是利益了吗？那天冰箱都被淋成什么样子，自己说收货就收货，万一顾客收到了被淋坏的冰箱怎么办？谁愿意花钱买被雨淋坏的冰箱？自己得为顾客负责。即使到现在你有一部分冰箱干了，我们送到顾客家，顾客打开有水渍的话，顾客的利益在哪里？负责人告诉帮忙员，当天冰箱被拉来的情况明显就是被雨淋过，肯定是因为郭先生拉来的途中没有做好冰箱的防护措施，偷懒没有好好盖雨布，才导致冰箱这个样子。就这样的冰箱自己绝对不会收，这哪是潮了一点点，就像被水泡了一样，这样的冰箱哪能卖给顾客？今天淋了什么情况，我们看得清清。这种货我们送到顾客家，你有这种水渍，那是不是泡过，就像水泡车一样？但是郭先生认为，现在都过了那么长时间，外包装都干了，只是外包装稍微有点变形，如果现在还有水渍的冰箱，你们可以拒收，但是干了冰箱总可以收吧？不可能，你们拉过来的时候我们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我现在不是说了吗？有水渍的你们可以一个不要。负责人看郭先生一直辩解，希望自己收下剩下的冰箱，也是说了，当时就不是一点水渍的问题，简直就是被泡过一样，甚至被雨淋的顶部直接塌陷了。这些冰箱都是自己筛选过才收的，这才几天，那些冰箱哪能变好？要是郭先生来的时候做好防护措施，冰箱都是好好的，自己肯定会收，自己这样做也是对顾客负责。但郭先生希望自己全部收下哪行，收下大半就不错了。是对面的这种物流，你看下大雨都是这种扎的非常好的这种防雨布，蓝色这个哪有这裸车拉过来的？哎，我看它上面有，谁也没有裸车拉过来啊！那你为什么会淋成那么样子呢？后来的时候我们看了很多，就是泡成什么样子，水淋了之后顶盖全部陷下去了。随后经过帮忙员的调解，负责人愿意检验剩下60多台冰箱，如果有合格的自己也愿意收下。随后帮忙员也是联系厂家，看看厂家那边怎么说。厂家那边表示自己没有不打算不管郭先生，首先运费是给过郭先生的，
如果是郭先生自己操作不当，导致出现的问题，郭先生要自己承担，但自己这边出于人道主义，可以帮郭先生承担一部分别的费用。这个也是一直在中间在协调这个事情，并没有说不管驾驶员费用，我们照常给他呀，就是费用是费用，运费是运费，对不对？那如果是他责任，比如说要换纸箱，那么这个纸箱钱，对不对？那他相应承担一点。希望郭先生经过这次教训，不要因为偷懒不盖防雨布，自己弄出的问题该承担就要承担，不能说谁穷谁有理。